续来看这件，算这个网络游戏算书留言讲呛声，这是会去互掠去关哦。新北市一个工厂的作业员算卡牌游戏算书，怎伫咧直播主游戏影片的下骹来留言，讲要来学台北捷运随机杀人的症结，而且阁要经历的人上多101的跨年，甲总统府升旗的时阵来犯案。因为这个时机点真敏感，恐惊会引发着惊狂。警方马上是顺着线索来抓人，用恐吓罪移送法办。台北市恒大环境大动作跨辖区提搜索票到新北市土城抓人，叫入去的时，嫌犯都坐伫电脑头前，唔知家己已经违法。 这边就直接先贴一波吧。耍网络卡牌游戏的人年龄层分布啊真宽，直播主的频道嘛有小改。二是伫工厂做作业员32岁姓做的嫌犯，一顿去都伫房间耍游戏，想要到因为算输，互其他网友骂，都伫影片下骹留话共恐吓。 伊讲要模仿7年前地质伫台北捷运随机攻击台人，佮公布时间和地点，都选伫101跨年和总统府升旗。直播主随发现到报警处理，将详细检查嫌犯的电脑记录，随发现事情。这个网络是我们日常生活的一部分，视为实体空间在这个公众公开得以浏览的网站或社群模仿这个杀人或恐吓公众为安就已经违法。虽然嫌犯在所在无发现暴力物或者是刀啊，不过不管上老话或者是假配社群网站破文章，因为伫网络顶讲要模仿犯案，都有可能涉嫌刑法的恐吓公众罪，相当会使罚2年以下有期徒刑。